像您家孩子这样咳了好长时间好不了的，很可能是用错了止咳药了。在我们中医角度来说，咳嗽是需要辩证治疗的。常见的咳嗽分为风寒咳嗽和风热咳嗽。风寒咳嗽大多表现为咳声重、咳白痰、舌苔白，而像您家孩子的这种情况，咳嗽咳黄痰，还伴有发烧、喉咙痛、嗓子红肿的情况，大多跟风热犯肺有关，属于肺热咳嗽。那解决思路是需要兼清肺热。首先我先给您家孩子开一些汤药调理他下寒上热的体质，同时您可以配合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一起来治疗。它是在咱们常说的麻杏石甘汤的基础之上，加了一些金银花、连翘、鱼腥草等等清热解毒药，具有清热解毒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所以呢，家里日常可以备上一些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。另外平常您可以帮孩子按一按手上的2个止咳穴，第一个是小横纹穴，这里每次揉搓50次左右，能够宽胸宣肺、化痰止咳。第二个呢是清肺经，用我们的拇指按住孩子的无名指的指根，然后从指根快速的直线推到指尖，像这样这个动作可以起到止咳化痰的作用。这些您记住了吧？